救主，我深愿想你，这是我盼望，是我祷告。我甘愿舍弃世上的财宝，披戴主基督，守住圣道。主，我愿想你，主，我愿想你，荣耀的救主，向你接近，有主的甘甜，有主的丰盛，愿主的圣心引我心灵。主，我愿想你，有怜悯心肠，温柔和谦卑，慈爱善良，帮助软弱者，为痛苦忧伤，领人归基督，寻找汪洋。主，我愿想你，主，我愿想你，荣耀的救主，向你接近，有主的甘甜，有主的丰盛，愿主的圣心引我心灵。欢迎收看《生命粮》第86集。我今天和大家分享：身体是神的殿，身体是神的殿。我们首先来看起初的圣经的经文哈，《罗马书》第1章24到26节到27节哈。所以神任凭他们逞着心里的情欲，行污秽的事，以致彼此玷污自己的身体。因此，神任凭他们放纵可羞耻的情欲。他们的女人把顺心的用处变为逆心的用处，男人也是如此，弃了女人顺心的用处，欲火攻心，彼此贪恋，男和男行羞耻的事，就在自己身上受了这妄为当得的报应。哥林多前书第3章16、17节，岂不知你们是神的殿，神的灵住在你们里头吗？若有人毁坏神的殿，神必要毁坏那人。因为神的殿是圣的，这殿就是你们。哥林多前书第6章15还有18到20节，岂不知你们身体是基督的肢体吗？我可以将基督的肢体作为娼妓的肢体吗？断乎不可。你们要逃避淫行，人所犯的，无论什么罪，都在身子以外，唯有行淫的是得罪自己的身子。岂不知你们身子就是圣灵的殿吗？这圣灵是从神而来，住在你们里头的，并且你们不是自己的人，因为你们是重价买来的，所以要在你们身子上荣耀神。我们刚刚看了几处的圣经经文这里提到身体是神的殿这是非常重要、非常神圣、非常宝贵的。我们谈到我们的身体，我们的肉身，我想有几个方面我们可以来思考。人是神所创造的。那这个身体，我想是非常宝贵、非常神圣的，因为神在创造人的时候，《创世纪》里面提到说，我们是按照神的形象和样式来造的所以是非常宝贵的。那我们的身体，我想这个器官各方面，我们都有特别去研究就发现是非常奇妙的我们人可以这样的行动自如，可以思考我想世界上在造出任何一个更精密的、最精密的机器人，我想也没有办法胜过神所创造我们的人类我们当然除了会思考之外，而且我们的身体非常奇妙的。像机器人，它一定要接有电源或者说要有电池就像手机一样要有电池才能够正常运作。机器人也这样，机器人它有行动的能力，它一定要有能源
来支持它，供应它。所以它身上要么就要接电，要么就要带有电池。万一电池没有，那个机器人就没有办法运作，就等于是一个废铁了。那我们人很奇妙，我们人不需要充电，我们人也不需要在我身体上装电池，我们只要有吃3餐，这有人吃1餐也可以。我们就可以每天早上醒来，我们除了有好的3餐，然后饮食，然后好的休息睡眠，我们人都可以正常运作。我有时候想一想，神创造人是非常奇妙啊！人每天要好好休息，然后一睡觉一晚起来，就可以可以好好的，他非常有精神，非常体力去做许多的事情啊。那他只要吃3餐啊，他就有足够的体力啊，他就有他的能源来供应他整个动作，不需要身上要带着电池啊。所以我觉得人这个身体是非常奇妙的。那所以这个身体也非常宝贵的啊，所以我们要圣经里面说要保养顾惜啊。所以我们常常人说要运动，要去健身，然后保持非常好的身体状况。那当然3餐饮食、生活规律，还有好的睡眠，我想让我身体要保持非常好的状况。否则我们常常看到我们周边的人啊，常常有的人工作太劳累，缺乏休息，经常有过劳死啊。常常有我们也就认识的人，我们亲人很年轻，有不到50岁就突然就离开我们世界最近有一位非常有名的一位算命的也是一样，才40几岁突然就也是因为生病所以就离开世界。当然也有很多意外的情况那意外是人有时候很难去预防的。但如果在不是意外的情况之下，我们人的身体经常能够保持健康最好不要有生病最好也不要太过于操劳避免要过劳死的情况。否则许多人不到40岁、不到50岁就离开，非常可惜所以身体是神的殿神所看重的，我们身体是神所创造的，非常宝贵我们一定要去珍惜、爱惜我们的身体。另外呢，身体这里面提到刚刚我们读过经文，身体也是基督的肢体基督是我们的头我们要记住基督是我们的头我们都是基督的身体里面的一部分。那这跟我们所讲的教会一样基督耶稣是教会的头是手头首领，我们讲的首领这是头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每一个人只是教会里面的，教会是个身体的话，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教会的其中一个肢体比如说你是手脚或者眼睛或鼻子、耳朵，只是你其中一个肢体。那所以呢，基督是教会的头，基督也是我们的头，我们是基督的肢体这是非常宝贵的所以我们既然是基督的肢体呢，我们就不能去做一些淫乱的事情不能做一些羞耻的事情，不能玷污自己的身体像我们所读到罗马书第1章我们这个身体是非常宝贵的，是神的殿，是耶稣基督的肢体一部分。我们不能玷污我们自己的身体不能玷污我们的身体，所以我们不能做一些淫乱的事情。我觉得这都是神所不允许的在圣经里面所严格禁止的。所以我们如果这里提到说，我们是神的殿，若人毁坏神的殿，神必要毁坏那个人，因为神的殿是圣的那神的殿就是我们每一个人所以我们每一个人身体就是神的殿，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要保养顾惜，我们要千万绝对不能去行那些肮脏污秽羞耻的事，更不能去行淫乱的事情所以我们这边也特别要提到我们要提就是说同性恋的性行为、同性婚姻就是违反神的旨意的，是破坏神的殿，是沾染污秽自己的身体是污秽神的殿是不讨神喜悦的。所以我们要特别提到我们不能把我们的身体、把我们肢体去做淫乱的事情去做不讨神喜悦的事情。所以这里面圣经也告诉我们说，我们要逃避淫行。人所犯的许多的罪都是身外的，但是行的淫乱的事情却是在身内就是得罪自己的身体，就是得罪神。所以我们
然后这里就要特别记住，岂不知我们身体就是圣灵的殿吗？那圣灵是从神而来，住在我们里面啊，所以我们每一个人都要特别的来持守啊，这样的圣洁，在神面前绝对不能淫乱啊，绝对不能做神所不喜悦的事情。那所以呢，我们每一个人，甚至尤其是我们基督徒，我们重生得救之后，我们都是神所重价所买赎回来的，所以我们更要保守我们的身体，更要让我们的身体不能做神不喜悦的事情。我们要在身子上荣耀神，我们要在身子上持守圣洁，像神圣洁一样。求主帮助我们，加给我们力量，让我们在身子上能够荣耀神。荣耀的救主向你接近，有主的甘甜，有主的丰盛，愿主的善